冯诗燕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山大没有父母的爱大，海深没有父母的情深，天高没有父母的恩情高，地宽没有父母的爱护宽，太阳没有父母的爱温暖。爸妈，在这特别的日子，我们三兄妹祝你们双亲节快乐，健康快乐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